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细说香城。今日同大家细说一下九龙寨城城内嘅情况。之前喺九龙寨城嘅今生有讲过九龙寨城点解叫做三不管。咁今集就补充一下入面究竟有几乌烟瘴气啦。根据警方嘅记录，1950年代初寨城入面有154间鸦片烟窟、7间赌馆、15间狗肉店、11间妓仔，仲有一间可以容纳到300人嘅戏院添。每日都上演住脱衣舞。初期嘅时候，寨城入面脱衣舞风行，经营嘅人除咗喺寨城招揽客人之外，更加会用车喺油麻地、榕树头、庙街设摊档售票嘅，免费将客人接送到去寨城。客人睇完脱衣舞，仲可以去寨城其他地方消遣，例如赌下钱，甚至陪人吸毒或者食狗肉添。其实所谓的脱衣舞都只是幌子嚟嘅啫，醉翁之意明显就不再走啦。渐渐越嚟越多人知道寨城有好多非法活动，不法分子同埋黑社会喺寨城入边成为咗一个体制，用尽方法推销黄赌毒。但系寨城又系唔系想象中咁差呢？其实又未必嘅，卫生环境差又唔等于治安差嘅。原来寨城入面一般民居同埋犯罪集团分晒楚河汉界嘅，不法勾当嘅嘢集中晒喺东区，而民居就集中咗喺西区。居民喺寨城住，但系喺城外边工作，而子女就喺城外边读书。一般而言系完全唔会沾染到恶习嘅。1958年，寨城喺一年里面发生咗两单谋杀案。首先在2月27日发生寨城岩城之虎被杀案，案情就是指寨城之虎柯锦城陈尸坐在九龙寨城公厕之外，40岁的陈兴被控告谋杀罪，之后被判还手死刑。另一单就是发生在11月26日的九龙城富美新村一尸两命凶杀案，案情是指九龙城富美新村一间没有门牌的木屋发生了一尸两命凶杀案，40岁无业的吴业被控谋杀邱文云，之后法庭裁定吴业谋杀罪成，都是判处还手死刑的。当时九龙寨城的楼宇设备大多都是无裂的，水电供应都不稳定，居住空间十分之挤迫，但是就成为了寨城特别的地方。在寨城入面，家家户户都知道储水的重要，每一家都有两个水缸，一个用来储食水，一个用来储井水做冲凉和洗衫之用。城入面更加有人做担水的生意。上面虽然有提及过出现了不少不法分子，但是寨城入面都不是无法无天的，他们有一套自行管理的方式，因为寨城入面的街坊是有自组的看更队、治安队，用来维持治安的。而同时又有人指一些黑势力的龙头大哥为了保住生意都不准有人生事，因为万一令到皇家香港警察插手就会好麻烦的了。根据1984年出版的地区星报提及到，九龙寨城入面有近百名无牌牙医，同时也有很多不同的铺头，包括了五金、织布、食材等等，甚至有很多风味小食店，例如东江豆腐、鱼蛋、茶叶等等。或者有很多人都会说寨城是一个正经人家不应该入去的地方，但是其实正不正经的重要性是看人而不是看地方的。寨城分了东西两边，两边有各自各的自己的生态和习俗，我们有兴趣了解寨城历史的人是有必要从两个面向去认识寨城的，这样才能够全面地去了解寨城的真正历史。